好，那我们9点就可以开始喽。好，谢谢。拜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我们现在9点了，我们就要开始喽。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一引。阳光普照道德阳，万邦咸阳运大同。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金万点有。未闻真经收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与子离苦轮，26手一。武器朝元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。尊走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一安，精明善男女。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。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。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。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正世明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福海淘。是龙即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颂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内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言亨利贞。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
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州，确保尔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保佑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颗手，扣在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颗手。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，济世群僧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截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弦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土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矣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金万点有，未闻真经说因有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遗止离苦轮。26十手一，武器朝颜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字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。理正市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世荣极功苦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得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内不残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葫芦前言亨利贞，诵此佛经，不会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。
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得保平安。吾诵此经，奉上神州，确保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。老幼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颗手，1颗、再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轻。灵宝齐如迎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霸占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杨子，香儿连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毛酸一马练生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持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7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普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乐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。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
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弟氏子高丽赵长明，愿姓将氏翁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愿以上将以上诵诵经功经功德德功转成，公公转成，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回向向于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回于向于祖祖先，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回于父向于母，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子向于女，子女，恳叩请辞恳叩恳请辞，叩请辞弥勒祖师、弥勒祖弥勒师，祖师、南海古佛、南海古南海佛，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济公佛，活佛、月慧菩萨、月慧菩萨月慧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祈求求战争战争止息，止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平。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祈风调雨求风顺，调雨顺，国国泰泰民安民安。世所至导，世上世所至宝，至导，圣慈昭德采纳。圣慈圣昭慈昭格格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当来下下生弥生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佛。感谢点传师，感谢各位前贤，谢谢大家，晚安。感谢立明讲师，大家晚安。感恩哦，感恩感恩感恩。感恩组长慈悲啊，感恩讲师慈悲，感恩护亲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感恩护亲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祝前贤晚安，晚安。